去。嘿，你来了。你好，请进。这是我妈妈，阿姨，您好。你好，谁来的？这是我的姐姐依宁。你好。这是我的妹妹依凤。你好。你们好。我认识你，你弟弟是我同学。你是说 Tim 吗？对，他很擅长运动，对吧？对。你还有个哥哥是吗？是的，他叫 Charlie。他多大了？他18了。但是他已经有女朋友了，你没机会了。真淘气。你们来拿点东西喝吧。果汁，谢谢。你家住哪 Tom？ 我家住 Station 街。你家有几口人？我有一个弟弟和一个哥哥。有姐姐和妹妹吗？没有。你真幸运。你妈妈是小学老师对吧？是的。你爸爸做什么工作？他也是老师吗？妈，你问的太多了。没关系。我爸爸是工程师，他在中国工作了9年。那他说汉语吗？他跟我说过汉语，他说得很好，他很聪明。嘿，他们是谁？他们是我的爷爷奶奶，他们住在中国，我的外公外婆和我们一起住。真好。我奶奶住在悉尼，我不经常见到她。来，你想玩 Crisis Call 吗？好的，谢谢，一会儿见。一会儿见。